不同时代的洗衣机，70年代。孩子乖啊，妈给你洗衣服。杠水，80年代。孩子大了，给你洗了。我自己。90、00年代。我要甩干了，来帮帮我！我开机了啊！摇摆至上。现代高科技。妈觉得它洗不干净，还是你洗。这是小天鹅小乌梅2.0高奢版、暴力浸泡加长版超感，还有蒸汽免疫抗衣物无褶皱，羊毛织物也能洗，手洗可不行。哎呀，我们那时候也有这个呀，就好喽。可以啊，这不拍视频的吗？妈还是不放心，还是你洗。干饭人日常：当你点了外卖，当你想找个下饭剧，当你纠结15分钟才选中，当它还有100秒广告，当你坚持面对100秒广告，发现这集看过了，当你再次面对100秒广告，当它好了，你饱了。高情商男友 vs 低情商男友。高情商男友，哎，你想吃菠萝吗？你想吃你就拿，你在吃馆啊？没事，剩下的我吃，你拿吧。你看你还想吃啥你就拿。低情商男友，还是菠萝你吃吗？我不吃那玩意儿。你一直吃馆啊？吃完你别买啊，这又不应季，肯定不好吃。你看还死老贵的，你买它干啥？低情商男友，7点。那几点了没打完呀2点了。你先睡呗，2点了。高情商男友， 7点了，我都困了。那你先睡呗，宝。那这样，我边玩边给你讲故事，讲个故事你就先睡吧，好吧？行。从前呀，大灰狼和小红帽，小红帽悄悄地接近了草丛，大灰狼直接一个 A 接一个 Q， I 接一个 W， 闪现快闪。高中生 vs 大学生，及格，我不配吃饭吗？及格，我是个天才。这题我1分钟能做8碗，这饭我1分钟能炫8碗。拜托拜托，这次一定考第一，拜托拜托。南门烤冷面一定要出他。自学大学课程，16岁考上哈佛大学，并获得诺贝尔奖，被骗48000余元，仍在替骗子辩解。他真不是骗子，他人还怪好的嘞。家人们，他这状态谁懂啊？这么丑啊！你这状态你得脉动回来。精神了。走，上网。半夜3点。这辈子总要出趟国吧，去感受不一样的人生，不一样的世界。一条攻略全都给你安排好了。让我跟着营销号去旅游。去 A 国一定要和好朋友一起。真的，你也是？哎，那太好了！去 A 国真心建议自己去感受。对，突然就讲话了。你好，请出示登记牌。好的。旅游千万别去 A 国。啊？去了怕你不想回来，因为你有可能回不来了。会被当地的人文感动，荞麦屡见不鲜，该去不该去，该。来都来了，一定是对的。傻子才去国，全世界最不该去的地方。来都来了，一定是对的。冬天是最适合去 A 国的季节，真是来对了。春天是最适合去 A 国的季节，夏天也适合，秋天也适合。咱们来分手看看你们真分手了吧？还好单身，打不到我。单身去什么分手餐厅啊？这钱你真的花对了吗？你别管我花了多少钱，你来了，经历了就有意义啊。用优惠出境就可以省钱。12月19到1月4，推荐支付宝快出境参与活动，抽万元大奖，骗10笔境外消费比例减，超多国家和地区均可使用，实现过年跨境爽花。但你单身真不敢来这儿。不是我刚就想问你谁呀？来 A 国必吃的当地美食，来 A 国必去的几大景点，来 A 国必带走的几样东西。跑马池4进2，4进2。选择好点的酒店，酒店是旅游的灵魂。终于对了一样。酒店是最没用的花钱。再听营销号我就是傻逼。没听营销号，随便进的一家店。哇，好吃哎！所以旅行根本不预设，每走一步，对的或错的都是经历。家人们爆好吃！来了一锅，一家餐店。完了，这个店死了。不许翻，翻了就变网红餐厅，又会开单。正义本地人出走了。公司团建时的不同类型：财迷型、路费花最钱，住宿花最钱，门票花最钱，睡觉型、吃饭花最钱。吃饭。睡觉转饭桶、桶王型。这劲儿都不够绿，
今年我去那个保加利亚，那地儿比这绿多了。你去那儿花自己钱吗？1公斤。哎，张总，这车不错，您闭眼入就行。财迷转瞧不起，返程。全员转睡觉，试图再次邀功。嗨，张总，刚我给您推荐这理想 L7，您就闭眼入，有魔毯空气悬架，坐着又稳又舒服。我们这次团建首选的这辆车，是吧，老板？好好开车。瞧不起转幸灾乐祸。北方冬天最常见的问候。你家来暖气了吗？你家暖气热吗？你家通暖气了吗？这是不对的。哎，我家是江苏的，这到底算是南方还是北方？你家有暖气吗？没有。那你就是南方的。是南方。北方人信奉古希腊掌管暖气的神，北方人到家对一层皮，南方人到家再冲一层。南方家长出去玩玩吧，别在家冻感冒了。北方家长你出去玩会儿，别在家热中暑。北方晾衣服等于风干，南方晾衣服等于没晾。北方真感冒了。来，儿子，刚热的罐头。黄桃罐头之神，南方真感冒了。来，妈给你按按。不用了吗？我看是不是感到脸就喜欢暖的，很贴心。那不要该喝。北方洗澡洗面奶、沐浴露、搓澡巾、义卖，想洗就洗。南方洗澡去洗澡了。你想好了吗？体会那些3度啊！3天没洗，我身上难受。保重，坚持住，你要坚持住。当你坐了4个小时的飞机，来到遥远的小吃街吃到的小吃。这样的女朋友你不爱吗 Round 1，我怎么就不在乎你的感受？我没在乎你头是吧？但是你听我的，我在哪？你跟我啊，咱们定个暗号吧，以后吵架了说暗号，我们互相冷静一下。听你的。那就大鸡腿吧。你好土啊！你才土了，大鸡腿怎么了？你不是说话呀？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哦，那我又被取到了，小朋友。我终于学了会。Round 2，亲爱的，你多高？干嘛呀？你说嘛，你多高？170。帮你多重45000克。Round 3，抱着。如此买车。您2位订的车哈，2位还真是有眼光。您要的这辆车不仅有像您一样帅气的前脸，还有这不羁的无边框车门。我们可以上去试试吗？哦，当然可以，请。咱们这个车空间贼大。你开这么快，后边有狗撵你啊！我觉得我这就是正常开车速度。动不动就急刹加速，你以为你自己是赛车手啊？我从来没觉得自己是赛车手，而且我就正常开车，除了你没人质疑我开车。因为你那帮狐朋狗友啊，都像你这么开车。智商坏朋友。我们换过来试试。这辆大众0度 L 还是大尺寸双联屏，100公里油耗5.5。你要超车就赶紧超你家乡。我不行，我慢点开，它安全。不是那油门烫脚吗？给油啊！没事多看看那后视镜，它又不晃眼睛。转弯的时候就把转向灯打开，转弯的时候再把那个别闭嘴吧！你今天要不喝酒的话，我有招开车吗？我唐姐，别玩你喝酒了，听见没？再玩给我滚出去！你别吵孩子把我。我想我们的想法很一致，我觉得很不错。我们直接复盘吧。怎么卖出去的？